要了解香港的深层次矛盾，前提是要有充分的资讯去作出一些客观的判断。不过在内地要探讨真相，很多时候都是要付出代价的。早前來香港觀察反修例運動的內地律師陳秋實就因為受到壓力而提早要結束行程了，已經回到內地的他說自己現在安全，但是不方便再多說。而他在上機之前就回顧旅程，說還有很多疑問未解答。現在壓力真的很大，公安局、司法局、律师协会、律师事务所全在给我打电话，说秋实你别。早前嚟到香港观察反修例运动嘅内地律师陈秋实被急召翻去，喺星期二夜晚嚟港，星期三喺天津短暂逗留，再启程翻北京。佢话自己依家安全，但就唔方便同媒体交代太多。佢喺上机之前影低咗最后一条喺香港嘅影片。总结整个旅程，他并不满意，因为还有很多的疑问未有解答。我想调查一下，什么是贿选，什么是重票，是不是选举的时候真的有人拿大巴车把养老院老头老太太全运过来然后投票，是不是真的有人在一个房子里面弄好几十个那个户口在那儿投票，什么是宗土问题，什么是地产霸权。一个内地律师特登走到落嚟香港睇政治运动，会不会是踩过界呢？他就说自己其实正正做紧律师的本分，因为整个运动本来就是起源于法律问题。香港事件的起因是因为一部法律到底该不该通过，他们纠缠的始终是警察的执法是否合乎规范，立委的选举是否符合法定的程序，香港基本法是否得到了贯彻执行，中英联合声明这样的法律的规范性的条文是否得到了贯彻实施，所有问题都集中在法律上。那作为一个法律人，面对现在全世界最大规模的一个法律性的冲突和纠纷，我们不到前线来调查一下研究一下，我们指望谁来研究？他重申自己坚持中国要统一，但在此之外不可以忽视文明和法治，所以他来香港是想促进沟通，尝试避免因为误会而起的冲突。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律师证，对吧？为啥？他说以作为律师而自豪，不过这个身份可能很快就不存在。今年是我拿律师执照的第三年，就像那个哪吒说的嘛，三年时间很短，但是我也玩得挺开心的呀。自己的命就得自己扛。我是秋实，谢谢大家。